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好时宜居 All About the Ones。这是温刀，大家好不好？我是王太。之前出了一个影片，关于怎么做法国长棍，运用非常简单的食材。那今天我也想用再更简单一点的食材，连糖都不用在我的配方里面。另外，我用了不同的折叠方法，创造出一样美味的法国长棍。我们来看看我用了哪些材料和怎么做吧。